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猎球，又收到粉丝的一块板子，故障描述为不通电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保险都炸黑了，对应过来这边就是电源芯片，看一下开关管都炸崩了，一个缺口，然后这个位置也是烧黑了。芯片采用到的是常用的 UC2842，前级炸得这么狠就不去测了，我们来测量一下后级。 看有没有明显短路的地方，这个都正常。经逐一排查，没有发现明显短路的地方。接下来就对前级做一个修复，首先把明显炸毁的元件全部拆下来更换掉。好了，明显炸毁的元件全部拆下来，接着我们对底板做一个清洗，用到洗板水。OK， 这样就焕然一新了。然后把炸掉的铜箔接好。 已经飞上线，打好胶固化。接下来我们装一个插座，方便拆焊 IC， 并且再烧再炸的话呢，对底板也起到一个保护作用啊，不会烧得这么烂。接下来准备装回好的开关管的时候，发现有个问题，它这个底板开关管的1、2角下边板子烧穿了，大家看一下糊了。现在我把驱动电阻断开，开关管3级这条线路是悬空的，这边没有任何的电路。 它从这里到这里，我们来测一下它3级到6级，有个2K 左右的值。这个底板下面严重漏电啊，也就是开关管的1、2角。这种情况直接装上电就肯定炸。最后经过再三考虑，这个过孔不能要了，把这里割断。就算把底板里边烧糊的痕迹全部刮掉，那么这孔挨得这么近，也是需要全部把它刮起来的。 割掉之后，我们再来看一下6级到驱动级，值无穷大，正常。好了，开关管已经装上，电流检测电阻3颗 EU 并联的，现在换成一个大功率0.33欧的。接下来短节叫启动电阻，上个直流看一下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直接上电，电流200多毫安，正常。隐约听到开关电有吱吱声，这个不太正常。 让我们看一下电流急剧在爬升，测量后级输出是有电压的，也是逐步在爬升。电流现在到了350毫安，这个不正常。测量芯片的供电13伏，测量芯片的8角基准只有 4.2， 不正常。为啥18点几伏的供电到滤波电容两端只有13伏了呢？接下来我们直接在300伏两端加上直流上电，200多毫安。 也会上升到300毫安，但是现在好像没增加了。然后现在这个电源非常安静，没有吱吱声。测量后级的电压，这路主电压有之前的30多伏爬升到了47伏，稳定。现在芯片供电就是输入电压，芯片的8角基准5伏非常稳定。看来开关电源部分没有问题了。 这样子应该是低压直流被前边这部分电路限流了，导致后边电流供应不足啊。这种情况，我们需要把这个300伏滤波电容拆下来测一下它的容量。150微法的实测147 ，ESR 值也正常，电容没问题。好了，接下来测量短路线上电220伏，大家手机拿稳，看它炸不炸就完了。上，没炸。测量300伏滤波电容两端电压，310正常。测量后级输出电压。 这个是一个耐压为63伏的电容，两端50伏正常。然后看一下其他组，这组18伏非常稳定，电源也是非常安静的。好了，这次我们这个电源就算是成功修复了。总结来说，这个电源最容易忽略的地方就是烧坏的铜箔漏电。感谢大家收看。